静哥，本期主题关于您非常爱说的一个口头禅吧，算是新口头禅。新口头禅。对，就之前是你受得了吗？啊，现在改成谢谢了。有事说谢谢有问题。对，说有事没事，现在说谢谢。不是，我就一直爱说谢谢，我们家就是这么教育的呀。然后我也是这么教育我儿子的呀。就是、我们家里，我儿子都跟我说谢谢，我儿子要帮我干点什么事我都跟他说谢谢。对，然后大家都好奇，是不是就先不先叫他爸爸妈妈，先去说都谢谢，就是家里不是有病。我觉得能提出这样问题的，就家里边太有礼貌了，那傻子吧。如果你不愿意去对人表达这种，就是别人为你付出了，你又不愿意去表达对别人的谢意，你甚至不愿意说的话，我觉得我不评价，但我自己会很真诚的说，不是刻意的，对吧？什么叫刻意？就是您的视频里出现谢谢的次数，每一期差不多的十多次、二十次啊、三十次的这种，你觉得有什么违和感吗？听多了好像大家也觉得烦的那种感觉，或者说两极分化吧。一个是觉得您哇，这陈震太有礼貌了，他有这么高的这个位置也正常。啊、然后另一个就是好像，那另一波我管不了了，你爱听你听，不听拉倒。就是只能说你活在一个什么世界里，我不知道。就是你为别人付出的时候，也没人跟你说谢谢；别人为你付出的时候，你也不愿意去跟别人说谢谢。你活在一个什么世界里啊？你自己思考一下吧。啊，你应该检讨的是你自己，而不是质疑我谢谢说的多。我也不是无缘无故往大街上一戳，跟那儿跟一喇叭似的说谢谢。我每说一个谢谢，都是因为别人为我付出了，为我服务了，或者给我提供了便利。我说谢谢您，谢谢你，谢谢，对吗？确实，我不是坐在那儿自言自语说谢谢。如果在这种情况下我说的谢谢你都还觉得有点奇怪，有点突兀的话，你应该检讨的是你自己，你生活在一个什么世界里？真空吗？因为就比如说您在那个空姐那得到的服务，嗯，那不是您花钱，就是他们讨论，就是我花着这份钱了，嗯，所以我就应该享受这样的他所提供给我的一些服务。所以你知道什么是应该，什么是礼貌，什么是本分，什么是情分吧？就是不是说我花了钱了，我就不用说谢谢了。当然了，您的价值观可能是那样的，但我不是。那我到饭馆，我每次还结饭钱呢。服务员把饭给我端过来的时候，我也说谢谢。我每次还交停车费呢，进到停车场，保安帮我指挥找到一个位置，我也会说：“哎，多谢啊，哥们儿。”我也会，是不是？我交了停车费，那位置本来就应该是我的呀，是这个道理吧？嗯，有什么问题吗？不是因为你花了钱了，你就不用去表达对别人的服务的认可了，甚至说别人找您合照的时候啊，他是有需于您吧，嗯，想跟您合个照，然后拍完之后您反过头还会跟人家说谢谢。你知道为什么我会说谢谢吗？我谢谢你瞧得起我，居然要跟我合照，我挺感激的，我就是这么想的。谢谢你跟我合照。对，当然，为什么我每一次别人跟我合影，最后我都会说一声谢谢？因为这个谢谢是从心底来的，居然瞧得起我，你居然要跟我合影，谢谢谢谢谢谢。我是谁呀？我是哪根葱啊？就是一小网红，一个素人而已。人家以一个那样非常崇拜、非常礼貌的态度过来说：“哎呦，郑哥，咱能合影吗？”那是我莫大的荣幸啊！我不应该说声谢谢吗？您的意思是别人给您面了？对呀、啊，纯给我脸呀、啊，纯给我脸呀、啊！我不应该说谢谢吗？也包括就是对方回答没关系这种，就是为什么就是听到您说谢谢的时候，很少听到对方说没关系，因为彼此都在点头或者怎么样，别人也会说你别客气啊，会有可能人家说话的声音会比较小，或者说别人说不说不客气这句话对您来说不重要，无所谓，我只想把我的谢意表达了，你说不说没关系，无所谓的事儿。别人对我说谢谢，我可能会说哎没事没事没事，哎甭客气甭客气甭客气，没事没事无所谓啊。或者你碰到老外，你跟他说 thank you， 他说 cheers， that's okay， perfect， 都什么都有啊，大家都很舒服。你不觉得在任何情况下，当你哪怕只有一丢丢的付出，你听到一声谢谢，你会特别的舒服吗？会吧。那你为什么不愿意用自己的行动让别人也舒服呢？我不想去教育谁，但我坚决认为我做的或者说是我说的每一句谢谢都没有任何问题，同时我也能够感觉到我所说出来的谢谢让对方也能够感受到那种温暖，彼此都非常的舒服。我知道你可能屏幕前的你，如果你质疑我说谢谢的话，你可能跟我也不是一类人，但随您大小便，我也不介意你不说，但你也别嫌我说的多，您不愿意听您就把视频关了就完了，好吧，您也别教我怎么做，
这是我自己的生活方式，就跟我自己的饮食方式似的，我也没干预你，你爱怎地怎地啊，我有我自己的方式，你有你的方式啊，我并没有想改变你，但你也是吧，你也别希望我能够去因为你的几句话而改变。所以对这件事有质疑的，谢谢谢谢谢谢。